准女神都还没唱，粉丝自动拿起手机，全体大合唱。跨年晚会上，天后刘若英一身纯白大衣，带来一首又一首的动人歌曲。熟悉的歌声陪伴歌迷度过2022最后时刻，感动依旧深刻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